大家好，猜得到我现在在哪里吗？我现在在台湾的防疫旅馆。今天呢，就是我隔离的最后一天。今天晚上12点隔离就结束了。但是我不会半夜回家，所以明天早上才会回家。那今天呢，这支影片就想带大家看看我住的隔离旅馆是长什么样子。其实去年夏天我回台湾的时候也隔离过，那个时候也想拍一个防疫旅馆的影片给大家看看，但是没想到呢，去年隔离大概到第10天的时候，我突然开始拉肚子，拉了3天。那因为有症状，所以就不得不离开旅馆去做检测。按照规定，如果你离开了防疫旅馆，你就不能再回到旅馆，不管你检测的结果是什么，就必须去住政府的检疫所。所以那个时候我就很突然的离开了那个旅馆，没有机会拍一个影片给大家看。那只有一张照片，就是在我住进去的时候拍的一张照片。那这一次终于有机会待到隔离的最后一天，完成了14天的隔离，所以现在呢有时间拍一个影片给大家看看我这次的防疫旅馆是什么样子的。那我们就来看看吧。一进门呢就是这个样子。影片上看起来有一点乱，所以先给大家看一下我住进来的时候是这样，很整齐的。好，会先看到我的鞋子，然后还有很多浴帽。这个浴帽是一进来的时候当成鞋套用的，他们会让你就是把鞋子套在里面，然后你就要这样子进来。那为什么有4个？是因为前2天我出去做 PCR 检测，所以呢那个时候就是他们又再给了我1双，所以现在就有4个浴帽。以后旅行可能可以用吧。好，那再进来呢，就是床是双人床。好，那这边当然有冷气，现在因为要录影，所以是关着的，而且我觉得26度不错。那也可以开电扇，就比较通风，有风的感觉。还有电视。那水的话，因为不能跟客人有太多接触，所以他们会直接放1箱水在房间里面。那这个水瓶是必须要回收的，所以就是留在这里，最后他们会回收。那大家可以看到，其实水我只喝了1半，对，所以剩下的水我可能要带回去，要不然他们都会丢掉。好，那这边是我的行李，还有书桌。书桌没有什么特别的，比较特别的大概是我从波兰回台湾以前买了这个血氧机，确定我的健康没有问题。好，那其实我选择这个地方主要的原因就是为了窗户。对，因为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房间有很大的窗户，而且呢可以看到很多东西。虽然这边有一个很大的停车场，但是我都会看着这个山，就忽略这里有停车场。然后这里呢还看得到河，那这里河边的小路呢，在傍晚的时候会有很多人骑脚踏车，就是骑自行车，所以我非常喜欢这里的风景。好，以我付的价钱来说，能够住到有这样风景的房间，真的是非常的划算，非常的值得。我觉得这次运气真的很好。好，那房间里还有什么东西呢？这个粉红色的袋子是政府给的防疫包。防疫包里面呢，就是有一些饼干，这个我吃了1半，然后还有麦片，还有泡面。还有口罩，防疫期间很重要的就是口罩，应该有14个。对，然后还有就是居家隔离、居家检疫，就是你应该要做什么。除了这个呢，就是其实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是体温计，所以每天早晚都要量体温。量了体温之后呢，就要写在这个体温表上面，每天都要记录，还要写你有没有症状。好，那这个台子呢，就是一个喝东西的台子吧，有一些饮料包，然后有纸杯。对，那这些他们在我离开之后也都会扔掉，如果我不带走，所以我也会带走。那这边就是一些营养补充品，好，我自己的，对，然后垃圾袋。大家可以看到，因为这几天我常常叫外送，
所以就有非常多的塑胶袋啊、橡皮筋啊，然后吸管。虽然我已经常常告诉他们我不要吸管，但他们还是会给啊。对，所以这些我也会带走，就是希望可以再重复使用。那这里是衣柜，好，不过有点奇怪，它只有一个这个。所以你一定要先打开左边，才能打开右边，跟我的习惯不太一样。我没有带什么衣服啊，因为我在台湾家里有很多衣服，但是带了外套。对，因为呢，如果我回到波兰的时候会很冷，所以虽然现在波兰跟台湾都很热，但是我都会带一件外套，这样秋天回到波兰的时候可以穿。好，那他们下面呢还有一个小冰箱，但是我觉得这个小冰箱大概只比我的房间冷5度吧，所以我如果有时候有饮料还是会放，但是要赶快喝完，因为这个冰箱真的不够冰，不晓得为什么，我也没有问他们，我想说算了。好了，这边就是有电话，非常复古的一台电话，很好看。那因为防疫的关系，所以都被这样子包起来了。好，然后呢，这个电视其实只有一个问题，就是这个电视它太亮了，在晚上看的时候，我觉得眼睛很不舒服，可能也是我个人习惯的问题，因为我的手机荧幕、平板荧幕、电脑荧幕都比一般人暗。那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房间上面其实没有灯，它会亮的地方就只有这里，这里有灯，在板子后面，还有这个板子的下面也有灯。那另外一个灯就是这个灯，这个灯呢，它本来是往下的，可是因为房间太暗了，所以呢，我把它就是试试看能不能转往上。那转往上之后呢，光就会打到天花板上来，那整个房间就会比较亮。好，那我们来看看浴室，它的浴室也很不错。大家可以看到它的马桶是免治马桶，所以很适合日本的游客。也有一个浴缸可以泡澡，不过我只用过1次，因为我不想太浪费水。好，然后这边就是洗手台。好，他们提供了洗碗巾，还有洗衣粉。好，这样小包装的我觉得很不错，不会浪费。因为像这边的东西，提供了什么刮胡刀啊、牙膏、牙刷，然后沐浴巾、洗发精这些东西我没有用，但是他们也都会扔掉，所以我应该最后还是会带走。好，那这里的垃圾就在这里。其实垃圾在隔离期间不需要分类，只有刚刚说的矿泉水瓶会分类回收。但是因为这些外送的东西，他们会占很多空间，占很多垃圾袋的空间，所以我还是把它们就是像这样子放在一起，然后要倒垃圾的时候，再一起放到垃圾袋里面，就可以放比较多的垃圾。那如果要拿吃的东西或是丢垃圾的时候，就要戴口罩，然后把门打开，东西就会放在这里。那垃圾的话，就可以丢在这里。好，所以这就是我的房间。你们觉得怎么样呢？欢迎留言让我知道哦。